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的行列，我是韦佳琪。这节来已经讨论这国际情势的改变。那么首先我们要带你看到的是我们的外交部的前部长吴钊燮了他说了，中国渐进式的扩张改变印太现状，迫使第一岛链成为单一战区。好，那么你可以看到他说，中国长期采取渐进式扩张的策略，逐步改变东海、台海跟南海现状，更以大规模的军演以及灰色的侵扰，迫使第一岛链转为联动的单一战区。民主国家唯有团结一致，才能有效吓阻啊！而现在台湾要怎么自救呢？打造无人机国家队哦。面对中国的威胁，台湾希望把无人机，因为要参考这个乌俄战争的经验嘛，转化为战略的优势。总统赖清德在6月的时候参加无人机的活动，他就有讲到了，行政院编列了400多亿的新台币，要来补助经济部，把无人机各项的领域专才组成一个国家队，期盼能够国防自主，而且让台湾成为全球无人机发展的亚太中心。好，现在要不择手段的验证防无人机，国军35快炮装无人机防护网。最近有个照片显示国军正在部署所谓的基地的天兵35快炮加装无人机防护网，以提升对中国 FPV 自杀无人机的防护能力。面对大陆海警，台海巡官员称拜关羽壮胆。好，他们说在中国大陆海警对峙的时候我们台湾的海巡说会从关羽、五府千岁、神明在这边来汲取力量，不畏惧中国大陆的海警，能依照台湾海巡的指示，勇敢的去面对。好，那么现在台湾要成为抗中第一线了吗 ？AIT 打造无人机风潮，国台办怒批古立言把自己当成是太上皇了吗？古立言是讲到没有什么比把台湾打造成充满空中、水上跟水下无人机的风潮更有效的吓阻冲突。那么国台办发言人就说了，你难道把自己当太上皇，还想压制维护台海和平的政治力量，持续煽动两岸对抗，把台湾变成火药桶跟地雷岛吗？好，美国国务院谴责中国核潜舰试射飞弹，被批通报不足，违反联合国5常核控惯例。现在秘密兵推中国骇客瘫痪美国5000家的水厂，接台海开战前，美国企业可能陷入救人还是要援助台湾的两难。在资源匮乏的残酷限制之下，到底应该先恢复医院的供水救人，还是优先出动军方去应对中国可能侵略台湾的行动呢？有人就说了，会不会出事了，台湾反而第一个被抛弃了呢？好，那么解放军现在竞争格局加大，中国军队有2个面向：突飞猛进的武器装备跟复杂的严峻反腐形势。中国因为具有世界第一的工业产能，而美国因为长时间的工业空心化问题，造成中美日益严重的美国赢在存量，那么中国赢在增量的竞争格局。美国媒体指出，空警3000服役就是全球第一了，领先美军2弹360公里外锁定隐身目标。军事观察说了，空警3000在中国国内已经频繁试飞。美国媒体认为这可能是全球最先进的预警机，一旦服役就会是全球第一，会比美国空军现役的E3G 还要领先2代哦。我们就要来请教一下盛峰委员，你怎么看这个吴钊燮的说法呢？是这个刚刚主持人前面所提的这个提示内容相当的多元和丰富那我们只抓了几点给各位来看。第一个，吴钊燮泄露了我们很多愚蠢的内容。比如说举个例子，全世界大部分都是公认是剂量3，只有台湾坚持是剂量2。第二个，全世界都公认了，这是从潜艇发射，只有台湾坚称是水面发射。我们很厉害。巨浪不可能从水面，我们一定是潜舰。我们很厉害，因为我们的情报是世界独一无二的。这一点我们对台湾很有信心，尤其吴钊燮的发言让我信心无比的恐怖。我只能这样说。第二个，假如一个负责国家安全的人是如此的讲话不负责任，而且这个在立法院里面，包括国防部是立法院，这是这样说的啊。好，第二个呢，究竟是从哪里发射？是从渤海发射，或是从这一个南海发射？平常讲到现在为止，没有人敢定案。
哎，这不是很可怕吗？哎，他已经预告你了，全世界所有的监视系统都打开了，大家都知道了。那为什么却没有办法确切的敢告诉你是在哪里发射？而中国大陆是告诉你是从哪里发射，是从渤海，但是他也没有拒绝说是南海。那么这些的等等，都在展现一个中国大陆有能力隐秘它的能量，但是它的落地点是告诉全世界的，是清楚的。好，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看看呢，我们吴钊燮又有第二点我很配合了，就是怎么样子在中美已经达成一个和解大框架的时候，我不晓得台湾要去找谁来当同盟。那因为所有的同盟的背后没有美国支撑，你说菲律宾行吗？啊，你说日本行吗？韩国会吗？当美国战略已经很明显的从第一岛链在撤退，希望把这个呢要交给你第一岛链这些什么日本的时候，你们自己来承担的时候，台湾要去找谁来当所谓的联盟呢？我到现在我想不通，想不通的后面还更精彩，就是我们的海巡署去拜关公，有没有？这个我是觉得很精彩。选举的时候骂中国人，然后呢，必要的时候拜中国神，目的要干什么？要对抗中国。哦，这个好，妈的，这个你们要是能够把逻辑贯穿得起来，我真佩服你。我脑筋比较笨，我贯穿不起来。哦，拜中国神，骂中国人，然后来对抗中国，那个中国神会保佑你，我才觉得奇怪呢。要拜台湾神好不好？拜台湾的王爷公哎。对不对啊？不是，王爷公也是大陆来的，所以呢，呢，我们活在这一种很奇特的自我欺骗环境中，其中最大的欺骗就是现在进行的无人机。我们的无人机现在台湾有2个悖论哦，第一个悖论就是刺猬论，就把台湾武装成一只刺猬，然后人家就不敢来了。那我请问你，刺猬的对象是野狼，那刺猬有效？假若刺猬的对象是大象或者是恐龙呢？那不叫刺猬，那叫混碎。你告诉我，台湾跟大陆的军事实力、国家实力那个体量，不是恐龙跟刺猬，不是大象跟刺猬吗？哪里是野狼跟刺猬？我们还在继续做这个梦。我们那个刺猬的刺再多，面对大象、面对恐龙的腿啊，我看大家都无效。同样的道理，无人机。第二个，现在无人机救台论。无人机保台论，自从呢这个乌俄战争、美伊战争或是俄乌战争，俄乌战争的无人机只改变了战术，没有办法改变的战略，没有因为这样子俄罗斯就投降了。第二个，俄罗斯也好，乌克兰也好，所有的零组件，还有所有的改装的商用无人机都从哪里来？全世界都知道中国大陆供应的，我们今天要去跟中国打，这不是在关公面前耍大刀，鲁班面前搬弄斧吗？这个标准的搬弄斧嘛。你想想看，包括伊朗，全世界都公认一件事情：伊朗的今天的无人机的零组件也好，它的战术也好，很多人都认为失误是来自中国。也就是说，徒弟就把美国打得一塌糊涂。那我们今天要去打失误啊，谁徒弟？要去打失误，我越来越佩服了。这个平常心讲，台湾的无人机有无人机发展的优越，但我们没有全面发展的能力。不要说什么，就引擎就好，就呼啦佩拉就好，就做好之后，最重要的试射空翼，它跟一般商用无人机不一样军用无人机有很多的空翼要试炼，我们现在还有多少空翼可以来进行？点，现在限制到了美国来训练我们。事实上，美国塞隆只有一个目的，就把台湾当作苹果的那个下游厂商。苹果塑造了所有的know how，然后呢，让外包包含台湾在内，把中国大陆去帮他做好，做好之后再回美国，然后我们用很高的价额再去买那个苹果手机。这就是未来台湾无人机的命运啊！所以从这样的一个角度来看这些问题，我们真的是活在一个很奇特的环境里啊。最后我告诉大家，台湾真的不能发生战争。我问各位一个，台湾细盾也好，台湾什么护台神山也好，假如有一天战争了，
电力受到摧毁了，我们的电是供应台积电半导体为主，或者供应民生人道为主。我请问，这个问题谁想过？美国开始想了，我们第一线的竟然连想都不想。所以刚才我说主持人提供的这些信息太多元，但也太值得我们大家去考虑了。好，那我们持续来请教一下舰长，你又是怎么看 AIT 处长古立言的发言呢？古立言基于他的身份，他一定要挑衅，是吧？这很多时候人家讲这些话，就是因为他的工作、他的身份，他非要去撩拨这个两岸，这个跟实际上他心里怎么想，我觉得有时候往往是两回事。那我很快讲一下，吴钊燮说，打巨亮3是这个水面，巨亮3是装潜舰的，潜舰发射哦，一定从水下的它一连串的车子推上来，点火上去，那你跑到水面，那你还测试什么呢？所以这个都是讲的外行话。然后3.5快炮今天有讲到，你知道？其实，在我所有史以来，我一直想到3.5快炮，如果在未来的防卫战里面，我都是提心吊胆。为什么？它2管，它的子弹有3.5公分直径这么大，它1分钟2管可以打1100发。它角度够的时候，它可以打到10公里。那我问你，这个无人机过来，它咣打，你知道它有几发会打中无人机？多少打不中，打到后面去？我跟你讲。未来哦，这个3.5快炮对我们自己人民的伤害会远远超过老共的导弹。不信大家等看，因为我们的人口密度太大了。还有无人机，我建议一个，无人机绝对不能用特别条例摆给这个民间，一定要交给中科院。中科院做这个轻而易举。然后无人机重要的是它的软体，中科院有多少那个软体的这个人才？以前这些东西一定是交给中科院。可是民进党就喜欢透过特别预算交给民间，那你也知道他要干嘛，就是大傻逼去买底下的人，民间从零开始啊，软体人才在哪？他怎么去做？中科院都已经不晓得做了多少年了。然后神明这个东西啊，你就让我想到，如果我今天坐个飞机，哇，点很危险，我立刻会求神明保佑。我今天坐在家里吃晚饭，好好的，我会求神明保佑吗？那个东西，海巡的表现的是告诉你说他很害怕。这个有什么好骄傲讲出来的？然后最后我要讲啊，空警300，空警300跟美国最先进的E3机哦，你先去查一个资料，就他们到底多厉害我不知道，但你去查它这个重量，它能载多少重？美国的这个E3机是用 B737-700，它空重的时候是46吨，它满载就最大的起飞重量是77吨，它可以装载31吨，就额外装31吨。那中国大陆的空警这个3000哦，它是运20，它空重的时候是100吨，很重的，满载最大的起飞重量是220吨。大家记住哦，当我这个东西能够载120吨，这是中国的空警3000，120吨。那美国的那个最先进的，它只能够载31吨，这个载重差了4倍。那你以为就是大而已吗？当然是它里面的所有装备都装的更多。那除非说中国的电子系统、雷达都落后美国的大概几个世代，那可能搞了个120吨哦，可能它那个最后的性能会抵不过美国。但是中国现在的电子系统、雷达这些科技都已经超过美国，再加上它的4倍的载重，120吨比31吨，各位，我可以保证你。这2个的性能哦，我们不要去细研究这2个的性能功能差距非常之大。好，那我们持续来请教一下聂老师，你又是怎么看呢 ？OK， 我先讲一下关公到底是哪里人啊？关公是山西运城，所以刚才那个盛峰就一直强调，真的这个没事就没事，一有事呢去求对方的这个神，那很奇怪。但关公是不是神，看人看了哈。我们讲这关云长，我们从《三国演义》里面知道了这个人高大魁梧，的确他能够一个人叫做万人敌，谁都打不过他，很厉害，所以到处都关帝庙。可是再怎么讲，他就是中国文化延脉下来的东西。台湾现在讲的是抗中，为什么动不动要去拜对方的神？这一点呢，我其实一直打个很大的问号。第二个呢，当然还有另外一个人，当然这个人是现今在的，就刚刚讲的古立言。古立言，当然大家我去爬搜一下，他当然是第2次回任，第1次做台湾 AIT 的副处长哈。这个副处长时间是在拜登第1任期的2018年。好 ，Anyway， 他在那边有一点经验了，但这一次又不一样，他是真正的处长之身份 AIT。那我觉得他当然必须要怎么样呢？帮美国发出美国想要的声音。那美国要的声音是什么呢？就是美国要有维持他现在全球霸权以及他所有在国际经贸的利益的所需。
这时候他就必须做很多他必须要跟着要做的动作，因此呢，他觉得最好用的就是拿台湾就这么听我们美国的话，这么配合我们美国，就我们美国说什么你就会做什么，因此他就把台湾作为，当然川普说，我们就是比肩去夺大陆，他就用这样的一个概念，动不动就在两岸中呢，刚刚讲到挑衅这个字眼，我就不用挑衅这个字眼，就是他在这边下指导棋，甚至内政都常下指导棋。所以当对岸就讲一些话了，当然就是说你是台湾的太上皇吗？当然我必须这样讲，就是说，当然古立言，你有你的这个政经背景，实际上你也到了日本，也去洗礼过一遍，了解亚洲事务。但台湾是台湾，台湾里面不全然是要抗中，台湾里面还有非常多希望我们知道我们是中华民族的一份子，希望两岸和平，希望两岸是我最少认为是一家人。我们就比如关羽就是中国人，就是山西运城。那不管怎么说，我们能够和平相处，像盛峰每次说不要打仗，当然我们谁都不希望打仗，安和乐利，永远幸福一辈子，不是很好吗？再来我们讲我们的对岸中国，你知道我们这里面刚才这个嘉琪讲的突飞猛进这个东西啊，各位啊，我们看到对岸的突飞猛进啊，从一开始啊，这个加入 WTO 开始赚钱了，赚了以后外汇存从2006年1兆，2009年2兆，2011年3兆，2014年4兆之后，所谓的外存你创造世界第一，没有人能比，这叫突飞猛进。那它的基础建设，我们不管铁公机捷，尤其在高铁在74、67提速之后，它的速度从几十到几百，甚至到全球的高铁变成了基建狂魔，这个突飞猛进，我想全球也看到了，这就算了。国际经贸关系，从他以前大家根本看不起他，甚至只做简单的 labor intensive 劳工代工的年代，现在全球的经贸很多都要看他的脸色，他已经又是突飞猛进，在国际经贸拿到非常多的主导权，大家也去注意一下。当然还有我们讲最后更重要的3样东西，第一个就是科技创新。各位去看，中国真的是从这个全国遍地开花，各种不管低空经济或他们手机之运用所有东西在科技的创新。不去不知道，一去就知道，每一个城市都会让你惊呆。我当然不是要帮大肆宣传，是台湾过去的台湾40年经济真的非常优秀，非常棒。可是今天的我们停滞在一个地方，陀螺原地打转，真的要设身处地的去看对方怎么样发展，突飞猛进。最有2样东西，第一个那就是我们刚刚讲武器的装备。全球大家都知道，刚刚有讲到这个存量，现在它的总量还可能比不上美国，因为美国过去是世界兵工厂，现在一个重要的叫增量 increment， 你知道这个增量，中国是急速直线上升，美国是停滞到刚刚讲的空心化叫空洞化。为什么要 MAGA 呢 ？Make American Great Again 呢？它最重要就是制造业回流，根本没办法嘛，短期很难，因此这工业能量它也突飞猛进，这个美国其实就在这边更惊呆了。最后，当然我必须要讲的就是说。从各种的角度来看，各种突飞猛进来看，各位你看一下中国制造2025，强调就是2个化，工业化、资讯化都步步到位，越做往前。所以我觉得国际未来的氛围的这个此消彼长，10年河西，10年河东，我相信大家都看得很清楚。好，不过讲到了中国，我们要带你来看看中国跟日本现在到底是什么样的关系呢？我们带你看到的是呢，这高市早苗缺席了北约峰会，但是谁代表他去？小泉进次郎，他直接在安卡拉呢来直面对决中国威胁，带你来听听看。おととい、中国は潜水艦発射型弾道ミサイルを発射しましたが、中国は十分な透明性を欠いたまま、核・ミサイル戦力を広範かつ急速に増強させているなど、その軍事動向等は我が国と国際社会の深刻な懸念事項となっています。可以看到，日本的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直接讲了，中国发射了潜射弹道飞弹，中国在缺乏透明度的情况之下，广泛而且急速的增强它的核武跟飞弹的战力，还有它的军事动向，已经成为我国跟国际社会严重担忧的事项。而美军在冲绳部署铁穹衍生防空系统，防堵中国巡弋飞弹跟无人机。美国的陆战队已经在日本部署以色列铁穹技术为基础的中程拦截能力防空系统，提升前沿部队拦截巡弋飞弹与无人机的能力，说要强化第一岛链的防空。只不过现在日美韩外长的会谈对中国试射弹道飞弹表达严正的关切。好，那么现在还要带你看到另外一个影片，是川普啊，美国总统川普，他到了北约峰会去是没错，但是口误连发，还创造了一个新的词，带你一起来看看。I told the story yesterday. We had 111 missiles shot by the Islamic Republic of Japan. They were shot at the aircraft. JC, POC. What a terrible
What a terrible deal. I call it the Obama nuclear waste deal. Have a question for President Putin, please? Пане президенте, чи можете ви сказати, Do you have a question for President Putin? Yes. Not Zelensky. Putin. For our Yeah, president. what would you like to ask him? Because I'm going to ask him that question. 好，你可以看他口误了，指泽伦斯基讲普京，但是他马上说没有，我是要去见普京，你们有什么问题，我帮你们去问嘛。好，那你可以看到他还创造一个词叫日本伊斯兰共和国，哇，大家一头雾水，川普到底在说什么？那么相信坐他旁边的泽伦斯基也是有一点尴尬啦。好，那么现在是不是给每人一把枪呢？土耳其赠北约领袖每个人一把枪，川普从炮火四射改口说这里充满爱与团结。好，他的好朋友埃尔段自赠川普跟其他的领袖一个客制化的左轮手枪，枪身刻有他们的名字，还附上实弹哦。不过多国领袖把这份礼物还是留在土耳其啦，因为他们都来自一个什么枪支严格管制的国家。好，那么现在美国总统川普大转弯，北约峰会前竟然大发雷霆，闭门却承诺不会退出。他说这真的很惊人，房间里的团结令人难以置信啊，真的是一种爱。这是一次极为成功的峰会，希望美国留在这个军事联盟中，我们希望与你们站在一起。但说好的团结呢？北约峰会吵成一团，川普左踢西班牙，右呛丹麦。他说呢，这个他之前就不满西班牙不同意北约调高国防支出到 GDP 5%，拒绝美国利用境内基地对付伊朗的战争，已经对他这两个行为对西班牙已经很不满了。那么川普又在批评西班牙哦，是北约中的糟糕伙伴。他说：“我不想跟他们做任何贸易，明白吗？”西班牙的首相办公室就说了，西班牙把它视为司空见惯的言论，见怪不怪了。丹麦呢？川普说格陵兰对我们来说是个大问题，它对美国非常重要，对丹麦不重要。我需要它来保护全世界。丹麦总理就说：“我们希望所有人包括盟友，都可以尊重一下我们格陵兰的人民，好吗？我们不是代售品。”好，意大利他也呛啊，我跟梅洛尼的关系是变得有点糟，你知道的。那因为他在伊朗战争上又不帮我们啊，但是我蛮喜欢他的，我觉得他是好人啊，但是他犯了一个错误。梅洛尼就说了，初衷我们是相信西方的团结，不是配合川普上台才采取的策略，这是对所有的合作伙伴一贯的立场。这个讲的就比较含蓄一点了。而现在川普带着坦克回家，欧洲完蛋了。CNN 说要面对2大沉重代价，因为川普持续要求北约呢，他们要提高国防支出，还着手缩减美军在欧洲的军事部署。专家就警告了，欧洲目前面临财政困境哦，政治动荡跟产业瓶颈，要是提高军费是势在必行，但代价可能会是十分沉重。我们先来问一下盛峰哥，你怎么看这个小泉进次郎讲的这句话？我想不只是小泉，就日本，我现在要问一个事情：高市早苗是个体，或者高市早苗们，这个差很多。假如高市早苗们是以后日本的常态，那一定是日本的悲剧。昨天我在讲了一段话，有人常常问日本有没有未来，那我真是要说，假若高市早苗们是常态，要问的是未来有没有日本，这差很多啊。为什么？请不要忘，中国大陆今天所发展的经历跟国力，从来不是为了针对日本，也不是为了针对台湾。这中国大陆今天发展出来的国力跟经历，是要让自己在自己的沿线跟邻国的这14国的里面，它拥有一个安全，而且可以保障邻国的权利，不让西方的势力轻易的在越境到亚洲的势力来。我想这一点是够清楚，这也就是为什么东南亚国籍慢慢，大家愿意接受中国大陆了。不但在经济上、安全上本来靠美国，现在发现靠美国是没意义的，不如靠中国。所以，假如日本继续去挑衅中国的话，那么他一定会得到他很可怕的结论。为什么？因为在中国的近代历史里，提到哪一个国家会让整个的民族咬牙切齿的，就是谁？就日本。到现在为止，中日战争的历史遗绪至今尚未清算完毕。本来可以慢慢就随着时间把它给淡忘了，但是日本现在显然是不断的想去挑衅，所以我说是高市早苗或者高市早苗们是们而成为常态，那就是会日本很大的一个悲剧。另外呢，不要再吹了，不要再吹什么铁穹啦、
什么萨德啦，什么爱国者，因为在以阿这个美伊战争里面呢，已经彻底的证明是打不过徒弟的。这里呢，王也没花了那么多的钱，付了那么多的代价，都已经证明对小的、对中等国家的伊朗都没有办法了。我都不晓得我们在吹牛这些有什么意思。更重要的，我想我们军人出身的这个黄舰长应该更可以体会这一句话：战争打的是什么？打的就是消耗跟生产力嘛。就有了钱还有生产力啊。二次大战美国就是赢在生产力嘛。是吧？这是现在全世界的生产力谁最强？中国大陆最强，而且很快可以把民用变成转军用，因为在抗疫的期间，全世界都已经看到了，缺口罩只有中国大陆很快的把纺织厂、把织布厂就变成了这一个什么口罩的罩，它只要改变一个程序，它的产的供应链所展现出来的条件，我想这是一个大家必须面对的现实。美国已经很清楚了，美国知道这一场仗自己是不能干的，要干嘛就你们自己去干，他自己是不来了，这一点够清楚了。这个我们不要再欺骗自己。至于这埃尔多安也是很奇葩的一个角色，他跟川普一样很奇葩。我把他找了历史，人类这二次大战以后元首之间的互防有赠送手枪的，这是第二次。第一次是捷克的总统送给泽伦斯基一把手枪，他说我们是好兄弟，拿了一把枪上战场。他的枪力因为捷克也是生产武器，在历史上是蛮有地位的一个国家。好了，现在呢，埃尔多安呢也用他自己生产的这个武器，他们有不一样啊。这个捷克送的是自动武器，就是排装那种一抓着，他送的是左轮哦，那左轮的杀伤力是强很多的。可是你们想。他这边送的目的是为了什么？为了我们表示团结，拿了武器上战场。然后呢，埃尔多安送这个武器是展现什么？假如你从这一次的接待安排，你可以看得出来，他在展现的是土耳其，也就是所谓的鄂图曼土耳其的那一种尚武的精神。所以在这次的北约会里面，他告诉你，我们是一个尚武的土耳其。可是呢，你们只让我加入北约，既然没有让我加入哪里？加入欧盟，你们是什么意思？要我奉献可以，请你对面开玩笑，因为我是一个尚武的民主。所以这个小小的手枪的郑重也代表了很多很有意思的地方。最后我们可以讲，有了川普，世界真的是热闹多了，否则我们很评论都还少了很多的内容。但是这绝对不是人类的好消息，更不是美国的好消息。好，我们来问一下舰长除了这个手枪之外，川普还对里面的成员国一一点评，你怎么看呢？我们先说北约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北约是32个国家集起来的，这种所谓团体的事情，就好像一堆人我们在一起做一个事情是很困难的。在哪里这32个一定要有一个领头羊。如果一个团体没有一个领头羊他推动任何事情都很困难，因为每个人都在想自己的事嘛。那这个领头羊基本上有2个条件，第一个条件，他要够强大，我是老大，我说什么东西谁敢反对我啊？这是一个。但是第二个，我跟你讲是更重要的，这个老大如果在这里每天作威作福掠夺别人，谁会服气你？这个老大基本上要有付出，人家觉得这个老大不错，他也愿意做事，所以就是北约所有国家这种国防经费，美国就占了60%几、70%的这个左右，你知道，大家就觉得没错，他出的钱最多。所以当美国在的时候，北约是非常团结的，有一个领导的人带着大家一起做一件事情。可是现在很明显的，川普要抽腿了，美国要抽腿了。其实也不是说川普要抽腿，而是美国的势力不行了，因为你在这个北约当老大，代表的是你要出很多的钱，他们现在没有这么多钱，他们亏空的很厉害，所以川普上来以后就是开源节流，开源就是关税战啊，节流就是退群啊，不缴这个费用啦，还有一个就是北约，我们在那里付出太多钱了，这是川普的一个想法。那所有人是不是都看到了？都看到了啊。那埃尔多安这次土耳其为什么送手枪？我觉得他在说明一件事情啊，因为川普抽走以后，我问你，31个国家谁当老大？
如果没有一个这么令大家信服的老大，任何的事情的决议，我跟你讲都很困难，就会变成政治上面大家就会起一些不同的意见，那很难得到一个共识。你想你的，我想我的，你想他，所以他就很难困难。但埃尔段呢，其实送的这一把枪的意思是说，各位，政治上不管我们多么的纷乱我们北约是干嘛存在的？是武力。我们是要团结起来，就要一起在作战的。所以不管我们政治上多么纷乱，我们把我们的力量集合起来，这是他说的想法。你觉得他说的想法好不好？他说的想法完全错误。为什么你知道吗？这个世界上一个是军事嘛，一个是政治，哪个在上？当然是政治。政治决定打不打，军事决定如何打，所以他是指导他的。那你光这里结合上面的政治的这些所有国家领袖，大家各有所思，它的几率是不大的。然后我特别要讲一下像这个日本为什么最近装这个铁穹，好像很怎么样？铁穹其实是一个防卫的，它就是一个怕打。那我问你，日本你们为什么要怕打？好比说我今天走在街上，我知道这个是黑道大哥走过来我可能点头对他微笑一下。如果我对他真的又骂又吼，那我当然会想到，他会不会打我？你们知不知道，日本之所以现在你们怕打，是因为你们一直在挑衅。你们为什么要挑衅呢？中国会打你，我真的不信中国就是一个国家发展，一个是经济，一个是武力，这是它两个翅膀，不能偏移的。所谓富国强兵，其实这中国现在在做的事。他军队实力大了，他当然要演练嘛。你干嘛？建了好多军队，通通窝在窝里，窝不出来吗？那是不可能的，也是不合理的。就好像我们台湾前一阵子才空射雄山，为什么？你要练嘛。中国大陆是一样的，他们并没有想要特别扩张，但是一个强大国家的发展，记住那两个翅膀不能偏移。好，我们再来问一下聂老师，你怎么看？刚才有一段影片蛮有趣，就是这个川普口误甚至把泽伦斯基叫成普京，你怎么看？哎呀，没办法，川普最近压力山大，没办法，压力太大了。他这个，你知道这个伊朗的事情他竟然打到不能不让，非让不可。但是他让呢，对方呢好像又一直这个惹得他是非常不爽，因为他已经该给都给了，对方呢还是不拿枪，还是不领情。因为对方还是有对方想要的东西，觉得这个川普呢，你还是没有完全给，所以川普现在压力很大。那这时候呢，他很多时候的精神状况有点问题，我是这样认为，所以才来了一个叫 Republic of Japan。这是什么意思啊？伊斯兰，他有这个伊斯兰的这个日本伊斯兰共和国，很怪。那是第一个，第二个呢，竟然就他旁边的，他竟然把这个讲成他的对手的普丁。那当然，这两大现象显见。他现在的精神状况有点恍惚，我不认为他是有老人痴呆。好，再来我讲一下北约这个东西，我也来分析一下。那么这个安卡拉，当这个土耳其的首都呢，这时候我在22年去过一次那这个地方呢，当这次开了这次重要的会议，我先讲北约，还有这个大部分就是欧洲的成员国嘛。欧洲成员国现在从欧盟现在变27个国家，但是英国脱欧这27个，但是北约里面当然还是有英国。那这样讲好了，就28个里面再加上2个小国。另外还有2个重要国家，就是加拿大、美国。那刚刚也有讲到了，说不好听一点，他们这个纯粹是欧盟的联体，也是有它的主要的一些算是老大型的，就是这个带领者，就是德英法3个国家，那都是 G7 里面主要的国家。但是呢，你要知道军事实力不一样。我们讲的欧盟Euro 呢，它主要是政治和经济的实体，它们一个统合的组织。那么 NATO 是一个完全是一个这个军事防御的一个重要组织，这军事防御就真正要看有拳头谁的拳头大的了。那当拳头大的，当然就不外乎就是全球这个军事这个支出最多，这个第2名到第10名都加不过超过他的这个美国，因为有美国存在，才有办法把 NATO 也就是北约这个维系住。可是我觉得川普这个人上来真的很奇怪。那他曾经在这个里面讲过一句话，他说 I give too much。I take too little， 我给太多了，我拿太少了，这完全就是一个利益导向。所以大家可以非常清楚看到，他在这里面不屑别人，会四处指责任何一个国家。可是他又不断的尝试示好，因为他不会想要离开，他用团结、用爱，然后告诉大家我不会离开。不爱离开的原因非常简单嘛，你们还是要加强国防，没有我你们就完了，你们要加强买我东西。他就是要卖东西、生产东西，但他的制造业兵工厂现在也不如过去，但他还是有存量，他就是要卖，就是要赚，要 take much， 他要拿多，这是一个。当然他又不愿意离开，当他现在又想要节省成本，要把军事呢要减缩，
卷缩自己军事，要对方要买自己的这个武器。他这种聪明的想法，其实大家都看在眼里。你看他每次在指责每个国家，每个国家都回击，甚至他骂别人的时候，人家说司空见惯，他已经习惯这样讲了。我们已经首保人心里已经看不起他，只是因为这个国家实力还是够大，我们还是敬重你而已。所以假设哪一天美国只要一出一些问题，他的邦友啊，这个拉帮结派全部就完全会 crash 掉。好，不过刚刚讲到了美国总统川普，我们要带您看到的是这个川普现在非常的自豪，他说他是第一名，怎么回事？带你来看看。I'm a big fan of President Xi. You know, I watched a couple of people critical of the fact that TikTok is so bad, it's so dangerous, it's so horrible, they're spreading all these rumors. And the numbers came out yesterday. You know who's number one on TikTok? I am. I'm number one on TikTok. And all I talk about is how bad communism is, right? 好，帮你整理一下，川普怎么说？他说：“我是抖音第一名呢，尽管我一直批评他很糟糕，而且我谈的都是共产主义有多糟哦，对吧？而且他还是什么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的铁杆粉。好，川习会之后的效应，现在中国大买美国的大豆，那么买了47.2万公吨，创下最近3年单日的新高。那么根据资料显示呢，这一次买了47.2万吨黄豆当中呢，13.6万公吨呢将于本销售年度交付，其余的安排在下一个销售年度啦。那么市场人士就说了，这是中国从2023年11月以来最大规模的单日美国黄豆采购。那么现在大陆狂扫这美国的黄豆，那现在外媒还是接美国农民有2个难关，哪个难关呢？他说，美国黄豆出口大陆目前还需要负担10%的额外关税，加上巴西黄豆价格还比较便宜，美国黄豆还面临了不小挑战。目前大陆采购行动主要是履行之前的承诺，属于既定计划的一环，不是新增所谓的需求。后续出口的表现可能还得观察观察。好，那么现在呢，这个中美在中东战火中的外交角力，我们带你来看到的是这个哈米尼伊朗的最高领袖的灵柩已经回到了伊拉克的圣城，送行的群众呢是高声的咒骂美国。哀悼民众今天随着遇害的伊朗最高领袖哈米尼的灵柩游行穿越伊拉克圣城纳加夫，为期6天的葬礼仪式，先在伊朗国内吸引大批群众，那么这些群众也在里面大骂美国。哈米尼的葬礼上有一个中国来客，一场外交安排透露北京的新盘算。美国希望中国在伊朗的问题上跟自己站得更靠近一些，但中国同样保持了克制。伊朗事务专家就说了，川普想要一个拥抱，习近平却只给他轻轻的一推。美军空袭伊朗数十个目标，现在中国外交部就讲话了，不要再重燃中东的战火。毛宁说，重点燃战火并不符合任何一方的利益，而且呢，军事手段根本没办法解决问题。中国当局呼吁，这美伊双方都要克制，不要让局势有更进一步的恶化了。但是现在有人就说了，这个川普自己是不是也很担心呢？明明卡达有送新的飞机给他，他却突然换回他的老旧空军1号。伊朗透露内幕说，我们本来可以除掉它，但是没有。这个川普结束北约行的时候要回去，突然换了飞机。那么他自己承认，他已经变成伊朗的头号猎杀目标。伊朗官员说，当川普在土耳其的时候，他就处于伊朗的打击范围内。但是为了维护跟旁边邻居的关系，我们伊朗很克制，没有动手。那么预告要再痛击伊朗，川普扬言夺下哈格岛，恢复海上封锁。哇，那这个美伊战争真的是没完没了，大家就一直听到这川普要打，川普不打。而现在美伊停火破局，川普呛要炸伊朗的民用设施，还说有癌症就要尽早切除，说他们有问题，他们疯了，我不在乎要不要继续谈判，他们可以谈我认为是浪费时间，因为是跟一群说谎的家伙。现在美国恢复对伊朗原油的封杀令，6300万桶伊朗的原油漂在海上。没人能买，所以这美伊局势大家看的是一头雾水。我们来问一下盛峰哥，你怎么看？这样子，这个 MOU 啊，就是美伊的 MOU 签得成，中国大陆扮演一个蛮重要的角色。这个大概全世界现在大家公认。为什么？因为中国大陆不可能在美伊2战的时候，然后铺红地毯、高规格的迎接这一个川普的访问中国，所以这个事情势必要解决。那对于呢中国来讲，你来不来没有那么重要，但对川普来讲，去不去啊是极为重要的一件事。所以中国大陆在那里做了一个很大的工作，
这也就是为什么，当然还有俄罗斯也做了工作，这也就是为什么他会公开要赞扬俄罗斯啊，跟赞扬习近平的一个理由。那也为什么呢？我们从事后可以再来印证一件事，那就是王毅啊，在前一阵子打个电话给卢比奥啊，这个电话里面很重要的是在为以后9月份呢双方的会面要再吃成一个事情，因为王毅只重申一件事，双方必须落实这个领导人会谈的重要内容，尤其有关台湾的部分。那这个东西就是说，我已经答应你的，我做到了；你答应我的，你也必须要做到。那现在看得出来，川普确实很需要中国大陆，而且他也很欣赏什么事情？做总统，那就要像中国的领袖一样嘛，想的做的就可以贯彻。他现在很苦啊。这也就是以前那个谁讲的比较客气一点，这个奥巴马讲的，我希望我能做一日的中国总统，他讲过这个话，就我那一天把所有不能解决的事，我通通要来一次解决，因为美国现在面临的跟所有的民主国家都一样的困难，都知道问题在哪里，也都知道解决的方法是什么，但是都做不下去，这是政治的结果使之然。所以从这样的一个角度里面来看，他有这样的讲法，会有这样的回应，我们都很了解。但是各位一定要特别注意，就是9月份这个中美领袖再次的会谈，对，以及11月APEC 在深圳的会谈，这个都会牵涉到台湾的命运了。我们天天还在那边吵那个会谈是不是水面发射的？是巨浪2、巨浪3，那个浪已经快把台湾扑掉了，还不巨浪2、巨浪3，通通都叫巨浪啊！好，现在拉回来，现在呢，对伊朗来讲蛮大的问题，就是显然革命卫队在于操纵军事的实力是远远超过于文官的体系，这个是大概很大的现实。尤其在哈梅尼今天的丧礼期间呢，革命卫队的态度啊，是要某种程度的表示，但是这个会把双方的 MOU 啊，会有很大的一个破坏。所以我看那个伊朗的革命卫队怎么像日本2次大战前的金华，日本金华，就是说日本的军部是掌握了整个的日本发展的方向。现在呢，革命卫队也是，这个是一个存在的一个隐忧，这个隐忧已经也不是谁可以去把它做轻易的处理。这也是今天呢，我们发现这个世界里面麻烦的地方是，川普把这个马洪欧啊给把它搞起来了，那现在他自己啊压不下去啊，现在压不下去。那同样的道理，他现在在讲共产主义啊，我想很多人听了又很高兴了。不忘你好好看，你看了吧？他的共产主义不是指中共的，是指美国的左派运动了，搞清楚啊！这是美国的左派运动，全球的左派运动了。这个呢不跟中共无关啊，因为他是他的粉丝，他好想，假如是我该多好。好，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回来带您继续讨论。新闻大白话，我们要来问一下舰长，我这个美伊到底在干什么？一下子要打，一下子不打，不是说签 MOU 了吗？怎么又没有了呢？其实最近好多人在问我这个问题，为什么大家关心这个问题呢？因为这个东西关系到股市，有时候你真的大打起来，股市会崩掉的哦。但是现在大家之所以没有受到这么大的影响，就大部分人已经大概习惯了，觉得他不会。那我也认为他不会，因为为什么？现在的问题说在哪？为什么他不能彻底停战呢？伊朗想打吗？美国也不想打，那为什么停不了？因为很简单，因为中东的情势非常复杂。第一个，它有武装组织，这些武装组织是我是底下的人扛个这个叫做什么，那个叫什么那个什么弹的，咚我就打出去了，可能就打到以色列，以色列就报仇。那同样的，在伊朗那里哦，现在最大的问题，伊朗就是它三头林立，三头林立也没关系。像刚刚盛峰委员有讲到说，他们的伊斯兰革命卫队，对不对？你要记住哦。他现在在伊朗掌权的那些人，他所有的人是不是都被杀光了？所以那问你现在谁出头？那现在站在位置的可能就是那些总统啦、国会议长啦，可是这些人没有实权，你知道？
那谁有实权？伊斯兰革命卫队。那伊斯兰革命卫队如何去争取实权呢？把这些人说你们不够看，要由我来了。我跟你讲，方法很简单。第一，我要比他狠，我要敢于拼。哎，这种在国家那种动乱时期讲出来就要打要杀的这种人都容易获得群众，所以他很难说政治决策说不要打了。但是我刚刚说的政治决定军事的，但是对不起，伊斯兰革命卫队人他要争取这个国家的领导权，所以他基本上他不会听这个，所以他就有一些比较叫做复杂的。那接着你再想，那会不会大打？大打不可能。我再告诉你为什么不可能，因为第一个。川普不想打，那是最重要的一点，因为决策在他。伊朗绝对不想打嘛，那美国川普不想打，所以那你怎么知道说川普不想？川普当然不想打，他怎么再打？那你现在要看的就是他到底会不会打，看他们有没有出杀手锏。如果美国把他的哈尔克岛摧毁哦，不是攻击哦，摧毁，把伊朗的经济整个搞垮了，那是美国动的杀手。那这个情况之下，你知道伊朗会怎么样？他会把荷姆斯海峡布满水雷。这两个手段只要出现一个，记住，第二天要把你所有的股票全部跑掉。对，因为那个东西是不得了的大事。好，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回来带您继续讨论。回到新闻大白话，我们直接来问一下聂老师，你又是怎么看呢？好，怎么看呢？看那个还是讲美伊好了。这个川普呢，我跟这个这样想的一样啦，不会打大了。原因非常简单呐，川普他怎么去打大嘛？他根本就不能不让，他现在已经打不起了，整个消耗战，他除非不想要未来，他现在还要做霸主的话，继续打下去，他现在库存量、所有东西、爱国者飞弹等等都是砍半了。他如何再去应付实力也不差的伊朗？虽然你的拳头比人家大，而伊朗现在革命卫队根本就是拼着死的跟你打，所以他一开就没想到自己呢会打不赢，你知道吗？那也完全想不到对方呢不会输，你知道吗？所以对方，我讲对方不能让，对方让必死，所以对方绝对不让，就逼近。那他呢是不能不让。他如果不让的话，他这个没有未来，所以现在就打不下去。我的意思非常简单，这次尤其在7月3号到7月9号，刚刚讲到这个，他们称为叫做世纪葬礼，动员了1500万到2000万人，台湾人就不用这么多，动员全部。刚刚在顺丰在讲的时候，你看那个荧幕，各位有注意的话，你看那伊斯兰国有多少人呐？那什叶派人在那边清楚，不只是他们本土，连伊拉克等等都为这个精神领袖、神权主要的领袖啊。这样的群众，你知道他们在好早期就常在贴一个标语，叫做"美国去死，以色列去死"。现在多少人在讲川普去死？你知道他们怎么会认输呢？尤其革命卫队，他们也不是这个我们讲说，就是三脚猫的啦。所以我觉得现在川普根本打不下，他必须和谈，但表面上他还是要做个样子，